大家好，我是硅谷码农，欢迎来到我的频道哈。今天我们继续来谈美国的中期选举啊。其实本来我这礼拜想偷懒了哈，但是呢被一位推友推了一下，那么我还是打起精神来做一次节目。OK， 今天我们要看这个4大跟4小州长选战。上次节目的结尾呢，我谈到说要看4个州，那后来又加了4个州啊。好，那么我们看一下内容介绍啊。首先谈2个深蓝大州，就是纽约跟加州啊。然后呢，再看2个这个红色大州，就是德州与佛罗里达。那么这4个州呢，是美国人口最多的4个州，也都是人口都在2000万以上啊。纽约在很久以前，100年以前是美国第1大州，后来大概50-60年前呢，被加州超过了，变成第2大，然后到了90年代呢，又被德州超过，后来到了大概10年前又被佛罗里达超过，所以现在纽约是变成第4了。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Georgia 的 Encore 啊，一会儿我解释什么是 Encore 啊。再下面呢，我们看一下宾州与亚利桑那州长的重要性。最后呢，我们看一下威斯康星。那威斯康星呢是拿来凑数的，为什么说是凑数呢？因为否则的话，没有威斯康星呢，那么就只有7个州了。我是把威斯康星抓来呢，凑个8个，因为大家都喜欢8这个数字啊。说这个8大山人呐、8大军区啊、8大胡同啊什么的。好，最后呢做个预告。OK， 那首先我们来看一下加州跟纽约呢。加州与纽约这次选举呢是没有悬念的啊。先看加州，加州呢现任州长 Gavin Newsom 他是民主党人，然后他的挑战者呢是 Brian Dale。哎呀，老实讲，这个 Brian Dale 我是从来没有听说过啊，而且这次的初选我也没有参加，我也不知道这个人的背景，我对他也没有任何兴趣。我估计呢应该是没有任何悬念的吧。他大概是长这个样子Gavin Newsom 和这个 Brian Dale。那么我们看一下这个538的民调我们没有那个曲线图，因为好像这个很少有民调机构来做这个民调，因为这个选举太无悬念了现在我们看到的过去的几次民调呢，都是 Newsom 领先20%几那就不用再谈了。OK， 好，下面我们来看纽约哈。那么纽约呢是现任州长是Hochul， 那么他的挑战者呢是 Zeldin。这是这2个人Hochul 他是位女性，是民主党。这2个人的民调呢差别好像也是比较大。那么现在呢是差14%。但似乎好像是这个 Zeldin 呢追上来一点，不过就算他一直追的话，给他一个月的时间我估计也追不到5%以内。如果能追到10%以内呢，就是相当了不起了。所以这场选举应该也没有悬念。好，那是不是深蓝的州一定会选这个民主党人做州长？其实也不一定啊。其实我们可以看一下，其实深蓝的州呢也往往会选出共和党籍的州长。比如说现任呢，在马萨诸塞州呢，就是这个州长查理·贝克，他就是共和党籍马萨诸塞是非常蓝的州了，用台湾话说就是蓝的出汁了那么查理·贝克呢，在2014年选上了州长。2018年我们知道是一次蓝色的浪潮，是对民主党非常有利的一次集中选举。即使是在那次呢，查理·贝克还是赢得了连任，所以这个是很不简单。那么下面我们再来看马里兰州，马里兰州也是一个深蓝州。那么他现在的州长 Larry Hogan 也是共和党籍，而他也是2015年上任，然后2018年赢得了连任。那么这2位州长，我记得是去年还是前年的一次这个全国州长的评比中他们是名列前茅，就是他们在本州的民意支持度呢是非常高的甚至超过了这些民主党州的民主党籍州长好，那么再看看过去呢，也有很多的这个深蓝州也有很多的共和党籍的州长，
比如说我们加州的施瓦辛格，他是从2003年到2010年担任州长。那么纽约州呢，这个也曾经有这个共和党籍的 George Pataki 作为州长。George Pataki 你看他从95年到2006年呢，实际上是连任了3次啊，这也很不简单。不过他后来选总统的这个成绩呢就非常惨淡了。马萨诸塞啊，在查理贝克之前还有一位共和党籍州长，就是 Mitt Romney， 他是在2003到2007。Mitt Romney 当然他是有很高知名度的了，因为他在2012年的时候是赢得了这个共和党的总统提名权。虽然输给了奥巴马，但是他后来呢还是活跃在政坛上。他现在是犹他州的参议员，联邦参议员，而且是这个说话分量很重的这种联邦参议员。最后我们谈一下，就是说这个在深蓝州啊，一个共和党人你要选上州长是相对容易的，但是你要选上联邦参议员就是非常难的。其实这个逻辑呢也容易懂，因为在深蓝州呢，选民多数是支持民主党，对吧？然后这个州议会呢也是民主党占多数，所以即使换上来一个共和党籍的州长呢，他也搞不出什么幺蛾子出来。而且你如果能够要选上州长，你一定是立场是比较中间的，比较温和的，你绝对不会在一些社会议题上去触动这个选民的逆鳞。比如说你这个共和党籍的参选人，你在这个深蓝州的话，你绝对不会去挑战这个堕胎问题啊，或者相反，如果是民主党籍的候选人要选州长，在一个深红州州长的话，你也不会去挑战这个枪支问题。而且我们经常看到这个民主党籍的州长参选人在深红州的时候呢，他在广告里还要表示他是有枪的，他是支持拥枪权的啊，就是这样。所以呢，在深蓝州你可以出现共和党籍的州长，但联邦参议员就不一样，因为你联邦参议员你是选出来代表我这个州的立场的，去进到这个国会殿堂里面。而深红的州呢，他也会选共和党籍参议员去代表他的立场啊，所以这样已经有个平衡了。如果我们兰州的人再选一个共和党籍的呢，他就可能就不代表我们的立场了，因为他在这个参议院投票的时候呢，他一定会跟这个共和党一起投票，对吧？所以这个逻辑是很容易理解的。好，下面我们来看2个红色大州。先看德州了。德州现在是民主党籍的这个 Beto O'Rourke， 他挑战现任州长 Greg Abbott。那么这个 Beto O'Rourke 呢，他是有全国知名度的啊。他在这个2018年的时候呢，曾经挑战 Ted Cruz。当时呢，2018年因为是蓝色浪潮，所以他是有机会的，而且这个选举的结果呢是很接近。他只输了2.6%啊。但是2020年他又参加了民主党的总统初选，好像表现并不太好。好，那么下面我们看一下这个民调的结果。看来双方呢还是有一定差距哈。这个 O'Rourke 呢还是落后现任州长7.3%。而且是这个差距看来还是相对稳定的。所以我估计这次选举呢也悬念不大。我估计这个现任的共和党籍州长能够获得连任啊。所以这个德州啊，一时半会儿还不会翻蓝。我记得在2020年的时候啊，当时我们一些这个传黑朋友啊，嗨起来的时候呢，会说：“哎呀，这个德州会不会翻蓝呢？”啊，当时呢，有一位在德州住过多年的一位传黑朋友，他就比较理性，他说，根据他的这个观察呢，德州要翻蓝最早也会是2026啊，甚至到2028。现在看来呢，他的这个判断还是比较准确的啊。OK， 我们再来看佛罗里达。佛罗里达州呢是前州长 Charlie Crist 挑战现任州长 Ron DeSantis。这场选战呢，它有全国的知名度，因为这个 Ron DeSantis 呢被外界认为是共和党在2024的一个有力的
战将，或者说是最有希望的战将了。所以民主党如果能够在这次选战中把他打败的话，那么也就解决了2024的一个大问题啊。这就是双方的这个两位候选人啊。那么在右边的呢是代表民主党出战的一位老州长查理·克里斯特。那查理·克里斯特呢，他以前是共和党籍啊，我对这个人还有一点了解啊。他在2010年呢，他在选参议员的时候，在党内初选败给了 Rubio 啊，败给了这个 Marco Rubio。那到2014年的时候呢，他就换党了啊，他就代表民主党来选州长，再选州长。那么他是以1%惜败给了共和党的 Rick Scott。好，那么这次呢，在这次州长选举中呢，看来他还是比较明显的落后于现任哈。我估计呢，他赢的希望也不大。好，下面来看这个 Georgia Encore。Encore 的意思就是再来了，再来一次啊，就是这是比较早的时候，在欧洲的那些歌剧院里，如果一个演员演得比较好的话，底下的观众会喊 encore， 就是再来唱。为什么说 Georgia 是 encore 呢？因为呢，Georgia 现在的这两个候选人呢，一个民主党的 Abram 和这共和党现任这个 Kemp 呢，他们在2018年的时候已经战过一次了啊。2018年那次呢选举中是Kemp 呢以不到2%的这个微小的差距呢赢了。那次的选举呢，那次是一次区中选举，而且是对民主党有利，对共和党不利，所以 Kemp 能够赢得选举呢，说明他还是有点本事的啊。好，那么这次呢，看一下这个民调的双方差距啊。这次呢，Kemp领先6%，而且这个差距好像在微微的扩大之中。这个说明什么？说明这个 Kemp 呢，他的这个现任优势呢，还是比较明显的。而且这次选举呢，应该说对民主党不是那么有利啊。虽然说这个我觉得拜登总统呢，他帮助民主党已经扳回了一些分了，但是跟2018年那次对民主党非常有利的形势比呢，还是要差一些啊。所以我觉得这次恐怕这个选举也不会有太大的意外。好了，下面我们来谈一下这个宾州跟亚利桑那这两个州的重要性啊，或者是重要意义。这两个州呢，都是总统大选中的这个重要的摇摆州啊。而且共和党他们在州议会呢都掌握2院的多数啊。而这两个州的这个共和党籍州长候选人呢，他们都拒不承认上一次总统大选的结果啊，这个就很危险。因为州长啊，他对这个选民投票的这个结果的认证，这个 certify， 它是总统大选程序中的重要一步。比如说在2020年的时候哈，我们可能还记得这个 Georgia 的州长啊，就是我们刚才谈过的那个 Kemp 州长，他就拒绝为川普找票，因为川普打电话给他说：“哎呀，你能不能帮我找个18000的票，那我就赢了。”那次的选举结果呢，最后的确是拜登只赢了8000票左右啊。不到1%，这个差距双方的差距不到1%，但是呢，我觉得这个Georgia州长虽然他是共和党籍的，但是他守住了底线，他没有帮川普去找票。另外就是当时的亚利桑那州长也是共和党人，他在当时是电视转播他在 certify 这个选举结果的时候呢，突然他的那个手机电话铃就响了，是谁打给他电话呢？是 Trump 啊。但是这个州长呢就没有接，而且就把那个电话摁了静音了，然后继续就签字认证了这个结果。认证了什么结果？就是拜登赢了在亚利桑那州呢赢得了总统选举的或者说赢得了这个州的总统选举人票啊。所以就是如果说这两位共和党籍的候选人赢得了州长的话，那么2024他们就可能会闹一些幺蛾子出来啊。好，那我们先看宾州啊。宾州是这两位呢是叫 Josh Shapiro 和 Doug Mastriano， 这两个人我都不熟啊。
好像他们都不是现任，都是挑战，就现任呢已经不再连任了，所以他们都没有现任优势。啊，但是双方呢在民调上差距还是蛮大的啊。这个Shapiro或者说民主党的候选人呢领先了10%，而且这个差距好像也在拉开之中，所以呢，这场选举估计没有什么悬念了啊，也就是民主党会赢。我们再来看亚利桑那，亚利桑那呢是2位女将，民主党的呢是 Katie Hobbs， 那么共和党的是 Kari Lake。那么共和党这个 Kari Lake 呢，她以前是一位电视的新闻主播，所以她的口才呀和她的这个形象呢还都不错啊。那么这个 Katie Hobbs 她就是比较一个中规中矩的民主党人。那我们来看一下双方的民调的差距啊。哎，你看这个双方的民调呢就紧咬在一起，就是现在呢就是紧咬在一起了。以前的话，这个民主党的 Hobbs 还有这个显著的领先，但是现在呢，这个 Kari Lake 呢就追上来了啊，而且非常焦灼啊，双方的差距只在0.5之间，所以我觉得这场选举的悬念是很大的，值得追踪。最后我们来看一下威斯康星啊。威斯康星呢是一个比较著名的摇摆州了啊，但是我觉得它有这种慢慢变红的趋势啊，因为这个州呢它缺乏大都会，它的农业人口比较多一些啊，像这样的州呢，就是农业区呢或者是半农业区的地方呢都是非常红的，或者说都是非常支持共和党的，比如说这个克林顿的谋士啊，叫这个 James Carville， 他曾经说过，他说这个，你看宾夕法尼亚这个州其实并不是一个蓝州，或者是并不是一个稳定的这种民主党的州，因为这个州呢，就是左边一个匹兹堡，右边一个Philadelphia， 那这两个呢都是民主党优势的都会区。那么中间是什么？中间他说是阿拉巴马，就是非常红啊。其实纽约也类似了，纽约下半边呢是纽约市，那就是民主党的大本营，而上边呢，这个上州呢那一半都是非常红的，也像是个阿拉巴马，甚至包括我们加州的农业区属于中部地带，是红的不得了啊！我记得我有一次大概是2018年左右啊，我开车经过那里，然后下来在一个麦当劳吃饭的时候，那个麦当劳里面的电视啊，都是放的是 Fox News 啊，都是放的是对这个川普有利的这些新闻啊，你要不知道，你以为到了这个 Trump country 了。好，那么看一下现在的这2位候选人。那么民主党方面呢是现任州长Tony Evers， 共和党呢叫 Tim Michels 啊，这2个人我都没听说过啊。那么就看一下双方的民调吧。啊，这2个人大概就是长这个样子啊。那么双方的民调差距呢？这个咬得非常紧啊！从一开始到现在，双方的差距都不到2%，现在的差距是0.7%。我认为这对于一位现任州长来讲是比较危险的啊，所以这场选举呢也值得追踪啊。那么这个州呢还有另外一个参议员的选举，就是现任的是共和党人，那么他是挑战者呢是民主党，但这2位的民调也是非常接近，也值得追踪的。好，下面呢做个预告，最后做个预告了。接下来3周呢就没有视频了，因为我觉得我想讲的呢也都讲的差不多了。3周下面呢也就是一些民调的数字的变化，你就像看那个油漆杆一样，很无聊啊。那么到月底呢，我来做个预测，就是关于这个国会的选举跟州长的选举，我们前面谈到的呢，我都来预测一下。那么选举期间，实际上我是要在外面去旅行了哈。选举后呢，我会回到家里，然后呢，我会根据选举结果来做一个复盘。好，这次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好，谢谢大家，我们下次再见。